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西瓜泡泡糖，小老虎软糖，小马宝莉软糖，里边有小卡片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眼珠糖，汉堡糖，眼珠棒棒糖，小蛋仔棒棒糖，手机糖果，眼珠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红色，是一个手指糖，棒棒糖。看绿色是什么？像不像一个花朵？西瓜泡泡糖。